一段看似温馨的家庭记录，好了，现在就可以吃蛋糕了。一个深藏背后的险恶用心，太可怕了，也很恐怖。5岁女孩因白血病意外离世，舅舅忍痛改造外甥女儿房间时，发现惊天秘密。就感觉这房子特别怪。外甥女儿的死也许不是悲剧，而是一场有预谋的谋杀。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案件。莫看见面平如镜，永远是你万丈深。欢迎来到解密日记，我是超人。刚刚在视频中大家看到的小女孩叫做吴冰，只有5岁的她，在2009年的11月10日，因为白血病意外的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她的父亲叫吴忠，工作很忙，在小吴冰生命的最后时刻，大半时间都是母亲范兴无微不至的照顾着小女儿，让吴忠非常的感动和庆幸，也充满了对妻子特殊的感激。大家可能会有疑问，孩子意外患病，母亲尽心尽力的照顾，不是理所应当的吗？吴忠怎么会有这样的情绪呢？其实小吴冰并不是范兴的亲生女儿，而是吴忠和另外一个女人生下的。他不是我和妻子亲生的，我和另外一个女人生的孩子。虽然范兴不是他亲妈，但是真的比亲妈对他还好，但是没有福气去享受。原来吴忠与妻子有着一段关于背叛和原谅的虐心故事。10多年前，还是一名小业务员的吴忠与护士范兴相识，两个人情投意合，很快就结婚了，生下了一个儿子。二人在各自的工作上都很出色，吴忠一步一步走到了公司的领导岗位，范兴也通过学习成为了一名医生。可工作上的蒸蒸日上，没能给两人组建的小家带来正反馈，反而事业成功的吴忠好像是忘记了自己拼搏的初衷。吴忠应酬很多，经常回家很晚，范兴既要工作，还要兼顾好家庭跟孩子。可吴忠每天回家看见操劳的妻子，并未感激妻子的付出，反而生出了一股厌烦之感。他觉得自己的妻子不知情趣，自己在外面很累了每天回家后还要面对一个黄脸婆。在吴忠看来，这样的生活太平淡，甚至有些压抑。他需要激情来给自己成功的人生添些佐料。平时开玩笑几乎都没有，都对对方好，都很客气，那些生活的小事根本就不用商量，有的时候也没有办法，也不用碰撞，也没有什么火花。就这样，在一次客户聚会上，一个叫做朱倩的女客户走进了吴忠的生活。在吴忠看来，朱倩既年轻又漂亮，自带着风情跟活力。朱倩的出现就像一颗石子，让吴忠原本平静的生活激起了层层的涟漪。虽说吴忠自己有家庭，但这对男女好像都忽略了这个事实。在外的时候，两个人一直以情侣关系示人，两人长时间的腻歪在一起，也让带着孩子的范兴有所察觉。她知道自己的丈夫可能是在外面有人了。范兴虽然很难过，可是为了孩子，她还是装作什么都不知道。可这份隐忍并没有换来吴忠的回心转意，反而更加的肆无忌惮。没过多久，朱倩竟怀孕了，还生下了一个女儿，正是吴冰。如果说吴忠胡搞有情人，为了家庭为了孩子，范兴可以忍受，可丈夫竟然在外面又有了孩子，这已经触碰到了她的底线。这一次范兴选择不再原谅，她毅然的与丈夫离了婚，独自带着孩子生活。吴忠以为自己解脱了，可以光明正大的与更加年轻貌美的朱倩在一起，却不想没多久就闹得一无所有。离婚后，吴忠希望朱倩成为范兴那样的贤妻良母，照顾好自己和女儿吴冰。然而在朱倩看来，这完全不是她想要的生活。她自己本身就是一个不太安分的性格，她怎么可能因为一个孩子就被绑住，成为吴忠的老婆呢？在生下女儿后不久，她立马恢复了以前那种灯红酒绿的生活，而吴忠只能把孩子放到了父母家，由老人来带。当情人变成妻子，吴忠也有着一些怅然若失。朱倩做的并没有范兴好，但开弓没有回头箭事已至此，已经没有了回旋的余地。吴忠只能自我安慰，朱倩年轻有魅力，只要她在自己身边，生活都增色了不少。两人日子没过多久，朱倩就告诉了吴忠一个好消息，自己喜欢上了别人，并且决定跟新男友去往海外生活。朱倩是完全没有考虑自己一走之后吴忠怎么办，年幼的女儿怎么办，撂下一句话后就跟着新男友飞往了美国。吴忠受不了打击，住进了医院。此时他才万般的悔恨，好好的原配妻子
离婚了，儿子不要了，找的情人跑了，留下女儿还要交给父母照顾，父母的年纪也大了，照顾孩子更是力不从心，一副好牌被自己打得稀烂。当时我确实是挺痛苦，因为我已经无路可走，无家可归了。因为当时真是大病了一场，我还是很怀念最开始我和范兴那段日子，那是真正的感情，一起去奋斗，过最苦的日子。他开始想念儿子，想念与范兴间那些平淡的美好。在住院期间，范兴带着儿子来探望他，吴忠万般悔恨地祈求范兴，两个人能不能复合？在范兴看来，虽然吴忠不值得原谅，但他始终是自己孩子的爸爸。思虑再三，为了能让儿子健康快乐的成长，他还是选择原谅了吴忠，同意了复婚的请求。可小年纪的吴兵怎么办呢？吴忠的父母年纪很大了，不可能一直照顾孙女，孩子最终还是要回到父亲的身边。我想尽我的能力把孩子接到我自己的身边，但是我身边也就是范兴的身边，范兴能接受这个孩子吗？他不接受这个孩子是应该的，是合情合理的。但是父母年龄这么大，他们还要为我的错误而去负担着更多的东西，我心里也很难受。于是吴忠便再次恳求范兴，希望范兴能够一起照顾他和朱倩的孩子。范兴呢，做了很长时间的心理建设，最终还是接纳了丈夫出轨生下的小孩。很难走出来，只是考虑的孩子多一些，所以我也没太想为难这段感情，所以接受他，也只好接受这个孩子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既然选择了原谅，范兴没有对小吴兵冷眼相对，反而视如己出，有时甚至要比对自己的儿子还要好。范兴为吴兵专门腾出了一个房间，一手操持着设计了一套儿童房，从设计到选材全部亲力亲为。房间温馨漂亮，放着各种玩具，小吴兵大部分时间都会在这里玩耍。范兴会给吴兵过生日，做吴兵爱吃的饭菜。以上种种都让看在眼里的吴忠非常的感动，他彻底的放下心来。太好了，现在就可以吃蛋糕了，对不对？然而，幸福的日子并没有维持多久，一个噩耗降临，小吴兵生病了，让这个家庭再次陷入了磨难之中。小吴兵被确诊患上了白血病，吴忠带着女儿是四处的求医问药，因为家里老人年事已高，还有工作需要处理，分身乏术，照顾吴兵的工作只能托付给了范兴。范兴在吴兵的治疗过程中耗尽了心力，日夜不离的照顾，给予了小吴兵无微不至的关怀。只可惜吴兵的病情恶化很快，2009年的11月10日，年仅5岁的吴兵离开了挚爱的父亲，去往了另外一个世界。女儿的离开对吴忠的打击很大，原本充满欢声笑语的家里突然就冷清了下来。看着家中到处堆放的玩具，总能浮现出女儿的样子，吴忠是特别的痛苦。他想着，要不然就把女儿的房间重新装修一下，换一种心情，也免得睹物思人。于是他就找到了吴兵的舅舅朱子文。朱子文是朱倩的弟弟，但他比姐姐可靠谱多了，因为从事过装修设计工作，之前也帮姐夫吴忠装过修，所以吴忠这次就又找到了他。当朱子文来到吴忠家里，打开吴兵的儿童房，看到眼前这个装修温馨的房间，朱子文也是鼻头一酸。在吴兵去世后，他能看见吴兵生活的应该还不错，心里也稍微安慰了些。为了更好的设计布局，也纪念一下外甥女儿以前的住处，在改造前，朱子文就掏出了手机，对着房间的各个角落拍了一些照片。回到家后，朱子文把照片导入到了电脑，想着自己姐姐现在还在美国，虽说与吴忠早就没了关系，但吴兵好歹也是亲生骨肉。朱子文便将今天拍的照片全部用邮箱发给了自己的姐姐。然而，当他在电脑上查看这些照片时，朱子文感觉不对劲儿了。其实他今天去吴兵房间的时候，一直有股说不出来的怪异感觉，就是觉得这儿童房哪里好像不对，但又说不出来具体是什么地方。我刚一进去，给我的感觉就是
屋里颜色特别绚丽，感觉挺温馨的。我能感觉到小外甥女儿在这挺幸福的，但是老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，就感觉这房子特别怪。现在看见照片，朱子文突然意识到了，看似温馨可爱的儿童房里，怎么这么多工业用的人造大理石？从地面到窗台，就连孩子用的茶几都是人造大理石做的。朱子文以前搞过装修啊，这其中的道理他是知道的。这些工业用的大理石都含有各种各样的有害物质，一般都是在室外装修时才会使用这种材料，怎么都给用到了儿童房了？外甥女吴冰是患白血病去世的，朱子文立马就有了一个可怕的猜测：难道是吴忠一家人故意这么做，就是为了害自己的外甥女儿吗？可如果是吴忠有意用这种方式害死吴冰，他也不会表现得这么伤心呢，更不会找自己来装修房子，那不露馅了吗？我就感觉到朱子文意思是在说，是不是你这个装修是故意的？因为我是孩子亲生父亲，我还不至于就自己想办法去杀死这个孩子吧。同时，朱子文听吴忠夸赞过，孩子的房间是现在的妻子一手操持的。朱子文怀疑，很可能是吴忠的现任妻子搞的鬼。朱子文呢，把他的想法告诉了吴忠，姐夫却并不这么认为。儿童房的装修确实是范兴弄的，可他对吴冰生活上特别好，怎么可能去害他？可这并没有打消朱子文的疑虑。要知道，范兴的职业是一名医生，更重要的是，他是一名儿科的医生。如果是其他人什么都不懂，对装饰材料可能的危害一无所知，还能够理解。但一个儿科医生能不知道这些人造大理石对孩子健康的影响吗？朱子文留了个心眼儿，趁范兴不在家时，找到了朋友，带着专业的仪器对儿童房进行了检测。检测的结果果然如他所料，儿童房内甲醛的含量超过规定上限的2.4倍，苯的含量超过规定上限的3.3倍。要知道，这次检测已经是儿童房装修2年之后了。如果是刚装修完，屋子里的空气质量得有多差？那么小的孩子每天都在这间屋子里玩，时间长了肯定要出问题的。朱子文把结果告诉了吴忠，面对事实，吴忠心里也开始怀疑，难道是自己的妻子设计杀害了自己的女儿吗？当然，这只是一个猜想。为了真正的结果，吴忠还需要更多的验证。确实也感觉到很吃惊，我承认自己很粗心，整个装修各方面我都没有去管。但是朱子文提出这个问题，后来确切的证据在这放着，各种指标都超标，而且有人为的迹象，那也就是去查一查，看看是什么原因吧。他先是找到了专业的医生，白血病致病的因素有很多，但是像吴斌房间里这些装修材料的确会在某种程度上激发白血病，但是医生也不敢打保票说吴斌的白血病就是屋子里装修造成的。医生这边没有准确的答案，但吴忠心头的疑惑一直不能消除，于是他便辗转找到了当初妻子范兴装修时选择的建材店。建材店老板称，当时这些东西全都是范兴自己要求的。建材店老板提示了范兴，说这些装修材料要是家庭装修并不适用，一般都是用在户外的。但是范兴还是坚持将这些材料用在了吴冰的儿童房内。建材商店去的时候，我们得到的答案确实是很耸人听闻的。按照他们的说法，这都是按照范兴的要求去做的。听到建材店老板的话，吴忠感觉自己一颗心都沉到了谷底。在吴冰生病住院时候，一直都是范兴在贴身照顾着吴冰，他表现出来的完全是一个贤妻良母的形象。哪怕吴冰不是他的女儿，但他也对待吴冰很好。吴忠完全没办法把在病床前的范兴和杀害吴冰的凶手联系到一起。吴忠还需要找到确切的证据，于是趁着范兴不在家，吴忠翻阅了妻子工作学习用的电脑，希望能从中找到蛛丝马迹。在范兴的电脑上，赫然就放着一篇关于装修污染和儿童白血病之间关联的论文。看到这篇论文，吴忠心如死灰。
很快，吴忠在电脑中又发现了很多篇令人毛骨悚然的日记。从2008年开始，妻子范兴记录了很多对于吴斌不满意的内容，例如吴斌长得太像他母亲，让自己无法接受；又或者孩子是个定时炸弹，只要他存在，那个女人随时会来抢走我的丈夫，等等内容。在2008年的6月29日这一天，范兴甚至还写道，他要给吴斌一个意想不到的礼物，他正在给吴斌做一件美妙的事情。吴忠看着眼前的日记，握着鼠标的手止不住的发抖，眼前写着的完全就是实施犯罪所有的心路历程，记录着吴斌是如何一步步被范兴推向了死亡的深渊。在发现了这个日记后，吴忠没有任何的犹豫，他报警，将妻子送进了警察局中。其实我打心眼里，我认为他是个好人，实际上都是我一手造成的错，我的错造成了让他很无奈，都是我一个人造的孽，但我还是选择了报案。面对警员的询问，范兴并没有解释什么，他只是向警方说出了自己这么多年的隐忍和委屈。他说这一些全都是被逼的，他的内心已经变得疯狂。虽然范兴最后也受到了法律的惩罚，但好好一个家庭，好好一个人就这样被毁了。而吴忠将在一辈子的悔恨中度过，为自己的不忠所造成的悲剧负责。他背叛家庭，然后祈求原配兜底。在我看来，吴忠更像是真正的凶手。大人的恩怨，最终害了无辜的孩子，小吴斌才只有5岁，实在是令人唏嘘。我什么都不想说，我为了这个家，辛辛苦苦的培养孩子，换来的却是这样的结果。我对不起我的儿子，非常的想他。妈妈不想成为一个坏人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解密日记的全部内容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。我是超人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